点火门。好，你们是这个举手，看咱就看谁是举手快啊。我们第二排这位女生。是这样，我是一个东北人，然后是威哥的老乡。哦、然后在疫情之前呢，我一般放假回家，我们同学最喜欢的一个娱乐活动是去洗澡。哦，就是因为东北特别流行洗浴文化，然后基本上可以一站全包。就吃完了，逼急了我，老子一把火把他们全都烧光，谁也别想好过。玄机的，我原先也没料到居然会变成这样。宇智皇从前性子可不是这样的，说是人人可欺都不为过。我是以为宇智香被抢的人也会忍气吞声，不敢作声才动手的，谁知道招生这么大的麻烦，甩都甩不掉。玄机居然认识了师，而且似乎还不瞧得起，看来他是为人时就认识的。司机种种传说，接连低声道：“莫非玄机是宇智国的将军？”花道：“哥哥猜得不错，这是如此。”喜莲道：“可是不对呀、啊，宇智大人乃是宇智国皇族后，身份尊贵，玄机不过一个将军，一介小人，何以敢瞧不起皇室主人？而且还说人人可欺。”这时气容道：“管他是狮狗狮，等本鬼王进了铜炉修炼成绝，惊天动地的事，天上地下全都得跪老子脚下，跪下来吃老子脚边的泥巴。到时候我拆了鬼市，把黑水岛打沉，就算君武也要给我面子，对老子客客气气的。”哈哈哈哈。一些景点有一些店我这次就没有去，然后呢故意不去，有的时候是故意不去，有的时候是因为它太远了，或者说一些临时突发状况，比如说像刚才瓜说的突然下雨了没有去成，我会把它当成遗憾。那么这个地方对我来说它就是美好的，我还会很期待下次再来这里重新去打卡它。下次它就变成 A 了吧。对，是的，我会把它分成 BCD。 你是特种兵吗？我觉得是在这种紧锣密鼓当中保持着松弛啊。你的人生是不是在设定了一些目标啊？比如说你35岁的时候一定要进入什么福布斯榜什么之类的。其实仔细想想，这个20%，你只要在旅行当中完成这个 A 就够了。你40岁是不是一定要拿到荣誉？其实我觉得巴老师的计划很适合什么啊？就很适合那种执行力特别强的人。对，这种人的话，他如果有一个计划，完全按照那个计划去走，其实他会玩得很舒服。对 对，也很累了。但是我们执行力可能没有那么强，就可能。脚底在冰下打了一下滑，赶紧按住抖力道：“没有，我只是有点冷，想转几个圈子热一下身。”他把抖力带了背，背了又带，最终一把抓住花城的手，紧紧握住。二人并肩看着下方那庞大的深渊，花城口气随意的道：“解决之后再给哥哥看我雕的最满意的那座神像。”细脸道：“好。”说完两人便一起跳了下去。呼呼的狂风从耳边刮过，强劲的冲击犹如巨浪扑面，但两人的手也没就此被冲开，反而握得更紧。谁知半空中细脸的手忽然抓了个空，并不是他手滑或者被花城甩开了，而是忽然之间握在他掌心里的那只手消失了，没有实体了。细莲的心一紧，喝道：“四郎！”他正在飞速下落中，前一刻跟海。
了。